过了一会儿，母狼就带着小狼回家了。他一边走一边频频回头，在母狼回头时，大家发现母狼的眼中竟有点点的泪花。现在你理解真诚的含义了吧？只要你用善良的眼光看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就是善良的。只要你用真诚去对待每一个人，每一个人都会给你真诚的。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心灵讲座。对一个学佛的人来说，你讲法门无量誓愿学，就是只要帮助众生的方法你都要学，这才叫大乘佛教啊。哪怕他是一个天主教徒、基督教徒，那我们都应该去研究圣经怎么样，这个人能够得到上帝的加持，能够升天啊！哪怕他是一个传统的道教徒，求的是长寿、健康、夫妻好，对不对？儿女平安。那除了神的加持，那佛教要用什么方法让他可以达到他世间快乐的目的？那为什么要学这么呢？因为天下众生都是母亲啊，这就是佛教的正知正见啊。所以释迦牟尼佛成佛的时候，他就说了：“一切众生皆具如来智慧德相。”也就是说，一只蟑螂、蚂蚁将来都可以成佛的，只因妄想执着而不能够证得，就是因为我们有一个错误的想法跟执着，所以你就没有办法看到自己的佛性，乃至追求成佛之道。所以对我们一个学佛教的人，就要这样来：学佛慈悲爱众生，学佛爱世界。我敢说，各位移民到美国来，一定看到美国好像比较干净啊，房子啊、天空啊，在这种种方面好像比较好一点。事实上，环境很重要啊，所以佛陀把不好的世界都变成净土，这样把痛苦轮回的生命都要让它解脱。所以我们很喜欢背两句话，念一下：成熟有情，庄严国土。所以各位，你回到中国乃至台湾，就看到四面外面的围墙都会写这两个字啊。所谓庄严国土，
就是要让这个世界没有地狱，没有恶鬼道，所有的这些啊花草树木土地呢，都像极乐世界一样啊庄严，所以庄严国土成为净土，这是我们要努力的。第二个呢，成熟有情，这个有情就是不成熟，欲望啊啊生气啊，所谓烦恼贪嗔痴啊，所以他就不断的在念下，因为烦恼，所以造业，所以轮回受苦。啊，但所有的有情，因为内心有贪嗔痴的烦恼，就是不安定的心态，所以身体就会杀生、偷盗、邪淫，嘴巴就会骗人、骂人、说是非，讲没意义的话。内心里面又开始贪嗔痴，这个叫身口意造恶业。那造了业，它就无法避免业力，这个业就会让我们不断的生死轮回。那越生死轮回，又没有去思维乃至听闻佛法，又继续贪嗔痴。什么叫贪？你讲我喜欢，我看大家都有我喜欢的，这个叫贪。什么叫嗔？我不喜欢啊，就是不喜欢的人，不喜欢的事情。什么叫愚痴呢？我不知道，就搞不清楚。对不对？你问一个年轻人说你为什么要结婚，我不知道，因为大家都结婚了啊，所以我也结婚了啊。所以但是等他结婚一段时间了，他会觉得我为什么要结婚呢？对啊，所以我就认识一对夫妻，他们两个彼此问这个问题，结果两个都跑去出家了，各自有各自的家，夫妻不能一起出家啊，因为聊开了。所以各位，什么叫禅？禅就是让你想清楚，就不会去做没意义的事情啊。就像各位抽烟，如果你没有去没有智慧，因为男人都要抽烟了，就这么简单。但是如果有禅叫智慧，智慧什么叫智慧？不要伤害自己。什么叫慈悲？不要伤害众生。抽烟本来就会伤害自己，抽烟也会伤害到别人，所以他就不应该做这个事情啊。所以有智慧的人去思维。各位，抽烟的人快乐还是不需要抽烟的人快乐？太好了，开悟了。那我就要问你，谈恋爱的人快乐还是不需要谈恋爱？你看男生就会讲大声一点哦。那接下来有没有开悟啊？知道跟做到那是两回事的啊。所以我结婚生小孩，所以赚钱，以前也常来这边布施钱善财，以前没有开悟，后来听闻佛法思维，对呀，那是怎么办？结婚了，有小孩了，有事业了，怎么办？但是这样不对，害了对方啊，长痛不如短痛，所以我必须要放下这个。所以知道跟做到那就两回事，所以从知道到做到这个时间就叫修行了。啊，我们知道说吃素好，吃肉不慈悲，但是你要做得到。但是你从知道到做到这个时间就叫智慧。念一下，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啊，所以各位你就要去思维，一直思维，一直思维。思维到很深，那自然你会从内心里面排斥它。啊，修行人不能说强迫你不要吃肉啊，强迫你不要去谈恋爱，强迫没有用的，是你从内心里面知道它是痛苦的。就像一只老鼠，你这边有电，这边有糖果，电到了它永远不会往这边走，太痛了。所以如果你觉得起欲望是一种快乐，那就没办法。那像我们开始修行的人，就是说真正在修行的人，
他会觉得叫我们去谈恋爱，佛经怎么说呢？有如咬肥皂一样，各位回去咬咬看，想要吐啊！就像各位以前有抽烟，那你现在不抽烟了，闻到别人抽烟你会浑身不舒服，会如此啊。所以就像我现在这样，有些女生跟我讲话，我就会尽量想要退啊啊！当然这样是不慈悲啊啊！但是基本上是因为结过婚怕到了这样啊，不能再爱一次，所以会有一点排斥。但是这个不是真正的智慧，只是说知道了，但是自己还没有办法做到很平静。平静就是说你不会起心动念，谁来跟你讲话都没关系，哎，那就已经证的空性。所以各位要很羡慕，什么叫证的空性？比如说你身体你很怕生病，那叫没有证的空性，怕生病嘛，所以每天要运动和运动和吃药。那证的空性的人得癌症被杀死，对他来讲心里很平静，他认为死亡又是另外一个新的开始。如果能够为别人死亡，为别人砍头，我下辈子的头更好看，智慧更高，赶快来砍吧。所以内心很快乐。当然了，就像一个想要出家的人，真的想要出家的人，社会上一直要把他拉回来，家里要把他拉回来，但是他就要逃啊，他觉得家庭是个监狱啊，逼迫的地方。所以我们中国人把家一只猪上面一个盖子叫低调啊，猪在住的地方啊，有逼迫啊。当然如果你刚好在谈恋爱讲这个你就听不下去了，因为这个讲的比较佛法比较终极的部分，叫中间的叫出离心。那今天定的题目是智慧与慈悲。智慧讲的就是真相，慈悲呢讲的就是观音菩萨的、地藏王菩萨的这种思想又不一样。所以佛教分三个阶段啊，来看山是山，第二个看山不是山，第三个看山又是山所以一般人追求世间快乐，就山就是山嘛，有钱真好健康。然后呢想要解脱的人，哎呦，有是痛苦啊！就像顺治皇帝，黄金白银非为贵，唯有袈裟披肩难，对不对？做了皇帝太痛苦了。我本西方一纳子，为何生在帝王家？别人都在求做皇帝，他想要去出家，出不了家，他是偷跑的。历史上宣布他死亡了。事实上应该讲话他是偷跑去出家了，叫五台山，对不对？但是要宣布他死亡。然后什么叫看山又是山？他又回来做皇帝。为什么？因为做皇帝比较好度众生。像我去不丹，不丹这个皇帝可快乐了，他全国不准杀生，杀生要抓去关所以全国的人都不会杀生大家都在做好事，每个人穿的衣服都一样，房子都一样全国有十分之一的人都是出家人，学校的所有老师一定是出家人来做老师，这样那当然对他来讲，老百姓这么乖，而且大家都在奉行佛法，所以他做皇帝就快乐了。用做一个有影响力的人去影响别人，叫看山就是山，但他自己不执着皇帝的位置，这个很重要所谓空性是，虽然我做皇帝七天就要被赶下台，但是我利用这七天赶快影响别人，然后突然被赶下来很平静，这样就好了所以各位一定要追求空性，有了空性那你就能够很自由自在。你没有空性，你会觉得我不能老，我不能病，我不能没有钱，我不能没有爱情，因为你想要抓住什么嘛，那你就会痛苦。所以念一下，执着就会痛苦，放下才得快乐所以佛教的快乐不是得到什么，佛教的快乐是，请问你想想看，
理光头快乐还是有头发快乐？啊，所以有一次我在机场，有一个很有钱的老板一直看着我，他一定在想，他光头很自卑，他这么有钱，那为什么那个光头这么快乐？心态的问题，意思说光头也可以很快乐啊，啊，因为看到很多信徒在送我，奇怪，这个光头怎么这么快乐？啊，所以当然心态改变了，世界就改变了。所以各位在这种情况，所谓的快乐，如果你是从外面的欲望来满足你，外面的地位来满足你，这个不是真正快乐，这一种叫饥渴，对不对？啊，老公，你不要忘了爱我啊！啊，求人家给你，那你是一种痛苦啊。但是真正的快乐，它是超越这个。有，你有钱，好好供养三宝，帮助别人，很快乐；你没钱，那更快乐。啊，所以我们今天上午有些菩萨，我们早上去那个我们拉斯维加斯那个人工湖，哇，大家去那边布施面包，快不快乐？快乐，做点小小烟供，快乐。啊，但是如果没有佛法，去那边晒太阳，肯不快乐，不知道去干嘛。啊，但是因为那种心里很平静，却可以帮助当地。下午，那么。慈悲的安排去红木区啊，那个总经理也很快乐，经理也很快乐。为什么？孤魂野鬼更快乐。这个叫念一下慈悲的快乐。那我们去帮助对方，自己更平静、更快乐。虽然我们不见得祖先在那边，但是总经理说里面有3万多个啊红木，对不对？等于有3万多个人，不分宗教。埋葬在那个地方，那我们去为他们念经啊、施食啊、点灯啊，回来的人快不快乐？快乐啊！这种快乐是没办法用金钱买到的。所以，如果你问我快乐有几种，分3种。第一种，念一下世间的快乐啊，就是各位健康啊、有钱啊、老公对你很好啊、老板对你很好啊，这叫世间的快乐。第二种快乐，你讲解脱的快乐。那解脱的快乐就是说，你可以不需要这些，但是不需要不见得你没有啊，啊，你很健康，但是你不执着这个身体，你赶快利用这个身体去修行，去帮助别人，因为你知道会死亡的，再健康也会生病的，但是解脱在我们心里面，也就是说，你的内心里面没有我爱我恨。啊，简单的说就是证的空性。什么叫空？你们讲无我的思想。那各位这个一定要去思维。如果你去追求一个会变化的，你知道会痛苦。就像一个女孩子，你知道你的先生最后一定会离开你，那我何必当初爱他呢？就这个意思。就像我们对花，我们知道它一定会凋谢的。所以我们好好利用它，现在很庄严、很漂亮，来供佛，这样很好。但是你不会去执着它，但是问题回来了，你会执着你儿子，你会执着你的太太，你会执着你的爱情、地位，所以你会很痛苦。所以各位在这一点，如果你不要痛苦，那你就要修行智慧。那这个智慧，你就要透过禅的智慧。就是思维的智慧，从听闻去思维，你要习惯，一直告诉自己习惯，不然的话，你已经习惯这个我的存在。每天照镜子啊，我的身体，我的腰在痛啊，我要保护我的关节啊，因为我每次碰到老人，师父，我关节痛，因为，那你要怎么回答？老一定会痛。他就说：“这师傅，你没悲心，那怎么办？我帮你念一念。”好了，骗他的，也不能说骗他，佛力加持，希望有用啊。那至少还有一点安慰。但是有时候自己想想，我痛老半天，念也没用啊。但是至少你要安慰他，对不对？但是这个是正常的，
所以各位，你看看老人，那你要想想自己，那我现在赶快努力，因为哪一天我不能拜佛了怎么办？啊，拜佛是个大的功德。所以第二种快乐叫解脱的快乐，解脱什么？你讲出世间，不执着任何东西。对，所以各位要练习，你平常一个人到海边、到湖边、到哪里，一个人静静的，或者到大殿静静的打坐，习惯，啊，习惯一天，静静的，那你已经慢慢放下了，啊，像养成那个习惯很重要，不然的话你我家很温暖，我地位很高，我车子很多，我儿子孙子很多，然后你就已经被这些东西绑住了，因为你从来不静静的。所以各位一定要像我刚刚比较早来，我看到一位女生静静的在佛塔那边念经啊，啊，很庄严，跪那么久哇，脚都不酸了，念经啊，我很羡慕她，她可以不需要男人了，对不对？啊，她可以一个人面对佛塔。什么叫佛塔？你讲佛的心，佛塔就代表佛的心，她跟佛的心在一起。所以我们把佛塔叫做菩提心，这样啊，直接跟佛在一起。所以绕佛塔、拜佛塔，在佛塔那边念经，这对自己的心帮助很大。所以解脱就是放下的意思。但是这个还不是佛教的根本目的。第三种呢，慈悲的快乐。那慈悲的快乐，就是因为你知道没有我的存在，只有别人众生世界的存在，我才可以存在。各位一定要思维啊，这样做个实验好不好？大家三分钟不要呼吸，好不好？死光光。所以原来哇，有空气耶，我才可以活耶，我吸个空气我都觉得生命很有意思。以前我们不太在乎空气的，那空气从哪里来？哦，太阳晒到树，哎，特别在拉斯维加斯，树那么少，树很宝贵的啊。所以各位看到树，给它洒洒水，这个树神会很快乐的啊。而且它会谢谢你，而且树上面的一些小动物，你给它撒个米，它更快乐。那这个树长得很好，那人类的氧气就会足，那你肺部就会好。如果你这个人肺部不好，多种树。特别缅甸佛教，缅甸佛教有个习惯，妈妈爸爸身体不好，替他种树，他身体就会好，因为树长寿坚硬嘛，啊，特别替母亲种树，母亲身体会健康，啊，所以那各位了解，慈悲的快乐就是说，你去帮助世界，帮助敌人，帮助众生，事实上才是在圆满你自己的意义，因为没有众生就没有办法存在自己，所以我是不能够离开父母、离开众生的。所以观音菩萨很快乐，每天下地狱；地藏王菩萨更快乐，地狱不空，誓不成佛。他每天忙着，就像今天下午我们去坟墓，快不快乐？所以各位多去啊！啊，他们问我说：“师父，你明年还来吗？”啊，等我来，你会给他念心经，你会念 Om Mani Padme Hum，你会给他转经幡，哇，他就超度了。这个叫慈悲的快乐。但是话又讲回来，一个人要得到慈悲的快乐，要具足世间的快乐跟解脱的快乐，这是基本。啊，如果你以慈悲心去做世间的事情，那你的功德超过他们。佛教说了，凡夫点一亿盏灯，一亿慈悲心的人只要点一盏，等于世间人点一亿盏灯的功德。所以各位，心态决定功德啊！所以你用慈悲心啊，供一朵花，为什么？慈悲心供花绝对不是为你自己的，慈悲心是来为父母众生，供养十方三宝。你看那力量多大，花不是一朵了，花变成百千万亿朵，供养百千万亿佛，然后呢，百千万亿佛加持这个花的功德，融入于无量无边的地狱恶鬼道，他们就超度了。一个人
发起慈悲心，世界就会跟着改变。所以我们把这个因为慈悲心所发起来的心叫什么？念一下：崇高的心、无上心、菩提心啊，这个是最圆满的心态啊。那佛教要我们一心念佛，一心念佛讲的就是菩提心啊。那菩提心必须以慈悲心做基本。那要达到慈悲心，必须有空性。为什么？因为没有爸爸妈妈，所以我们对爸爸妈妈是自然感恩。为什么？因为没有爸爸妈妈生我们养我们，我们根本不存在，所以我们自然孝顺父母。那慈悲心是什么？自然孝顺众生。为什么？爸爸妈妈对我这么好，所以每一个生命都曾经做过我的爸爸妈妈，没有一个例外。所以你对人的观念会改变，你不会恨任何人。这个人打你、骂你、伤害你，爸爸妈妈打我们、骂我们，我们都不会恨他的。修行要修行到这样，所以各位一定要不断的去思维这个道理，而且要强迫自己相信，这个人无论他怎么排斥我、伤害我，他都做过我爸爸妈妈，只是以前我一定对他不是很孝顺，所以他对我这样，我要对他更孝顺，这是自然的。所以各位，这个叫修行。修行不是说好人我才对你好，不好的我对你不好，这个叫分别心。所以我们讲四无量心，念一下：慈悲喜舍。什么叫舍？舍就是冤亲平等啊，敌人跟你最爱的人，你要以平等的慈跟悲来对待他，这个叫修行啊。所以各位听我这样讲，你虽然没有看很多经典，那你要开始知道了哦，佛陀这样说，所以我从明天开始，碰到对我好、对我不好的，我依然要对他好，这个叫修行。修行就是你面对到别人、面对到其他生命，比如说我们以前都很怕鬼，现在还问师父鬼在哪里，我要去对他施食，我要去超度他啊，因为你不会怕鬼了。为什么？请问这个世间有没有鬼？讲有也错，讲没有也错。站在世间法，在轮回的过程是有鬼；站在佛教的真理，只有佛没有鬼。为什么？众生都是佛，哪有鬼？因为你看到的是他的佛性，所以你不会怕他啊，你只想要安慰他。哎呀，你是佛，不是鬼，只是你忘了这样而已。所以对你来讲啊，任何众生都可成佛。所以对佛来讲，我们每个人包括地上的跳蚤、蚂蚁都可以成佛，佛是这样看众生，所以佛不会舍弃任何人。那对众生来讲，对我们凡夫你是好人，你是坏人，你是佛，你是魔鬼，所以他有分别心。佛教异于其他宗教的重点在这个地方。什么叫佛？念一下：绝对平等啊！如果以佛的眼光来看世界，地狱等于净土，魔鬼等于佛，因为他讲地狱替绝对平等，无有分别。所以去极乐世界回来，为什么会永远不会退转？你把我砍死了，你把我爸爸杀死了，我依然还是要度你。为什么？因为他看到是平等的佛啊。就像《法华经》里面说的，一个乞丐，他认为他已经快穷死了，事实上是他的朋友把他的黄金钻石藏在他的衣服里面，他不知道而已啊，他在做乞丐。所以呢，把他叫醒以后，衣服打开，你是有钱人了，你忘了啊。就像一个皇帝喝醉酒了啊，喝醉酒了，他不知道他是皇帝，等他酒醒了，原来你是皇帝。所以佛陀说，对一个喝醉酒的人，对一个乞丐，你要对他很好，这个叫慈悲哦。慈悲不是说哇，我去对你好，而是我本来就很尊敬你。你的妈妈现在老人失智症了，然后跟你乱讲话，不认识你，但是你会不会爱他？
因为你永远知道她是我妈，只是她现在精神有问题，但是你依然爱她，这个叫慈悲。不能有一个说我在对你慈悲，而是本来我就是要对你好的。所以有智慧了才会产生真正的慈悲。好，那法会一开始我们要先做一下施食，各位有没有一杯水米啊？有。然后等一下要麻烦各位，因为等一下要出去外面，我们念很快，因为时间的关系念很快。然后呢，各位出去会把这一杯水米等一下会拿去外面，好不好？树下，然后顺便会给各位饼干，现在没太阳了，可以做烟供了，提早做。然后等一下一半水米我们放在这边，各位刚刚如果有写牌位赶快交出来啊！我们在美国会一个月一直超度到最后一天再把它火化掉啊！因为像我们这种人呢，不是活在人的世界，只要对任何一个众生好，心里都很快乐啊！而且各位写牌位不要钱，要钱就超度不了，动机决定功德啊！动机，有些人说师父我给你钱多一点，牌位给我写大张一点，这一张几毛钱美金你自己印就好了啊！但是不能用金钱衡量啊，因为就像点灯不要钱，一盏一块钱美金可以买好多盏了，自己买也可以啊。而且那这样以后佛教比较干净一点吧。我们现在要招请所有的众生。按照你的悲心啊，念下来，悲心有多强，力量就有多大啊！所以各位现在换一个立场，不要跟人家争世间的钱财了，看谁的悲心的力量大啊！因为你悲心的力量大，世界都会跟着你改变啊！所以，那我们现在要招请他们，第一个要把地狱给打破。各位你要相信咒语不可思议，地狱可以打破啊！然后他们被关在恶鬼城的，关在地狱道了，都能够来参加法会。我们要念破地狱咒，来。嗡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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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那观想所有地狱都变成灰尘，他们永远不会被关在地狱，有大寒地狱，比人间最低温多七倍。假设人间最低温是摄氏零下五十度，他们在那个地方是摄氏300度C，在负面的，你看他们怎么活？所以要把大寒、大热地狱、孤独地狱都给打破来。那么阿舍扎舍利那萨米奥萨婆陀居士那唵智那那沃婆悉帝利帝利诃。那么阿舍扎舍利那萨米奥萨婆陀居士那唵智那那沃婆悉帝利帝利诃。那么阿舍扎舍利那萨米奥萨婆陀居士那唵智那那沃婆悉帝利帝利诃。我有一次在印尼念了，然后他们印尼的工人跳起来往外跑。印尼人有些人眼睛看得见，跟菲律宾人一样，就跑啊！他跟他主人说吓坏了，这样地狱都是鬼啊！他跟我讲，我很高兴，太好了，太好了，我们没有白念了。佛讲的都是真的，所以现在我们要念普招请，他们通通可以考过来啊！也念下来，愿寺庙门神开恩，令有情鬼魂。来临法会，来即解脱。我要特别给他保证，来就解脱，来得了一定解脱。所以各位以后你做施食，你不要怕，来得了一定解脱。那来不了就没办法。所以各位要来，右手拿这样，然后这样绕，然后你要观想木了屠宰场的，你家乡的，想得到了地狱的恶鬼道，通通来到此地来就解脱，来。那么波波地切地多地当那耶多耶，那么波波地切地多地当那耶多耶，那么波波地切地多地当那耶多耶。
解冤结，希望他们不要吵架。嗡善多拉切多萨婆诃，嗡善多拉切多萨婆诃，嗡善多拉切多萨婆诃。哎，把水米拿起来。他们这个时候身上有火啊，流血啊，喉咙打不开啊，甚至冒火。那你给他点个水，他全身就清凉了啊。所以这个咒以后各位还是背，各位念是嗡，波波地里，切多里，但他也对啊。这一次他们课诵本没有寄过来，下回要补给各位，乃至你有上网都可以查。麻烦你现在点水，水不是点在这个地方，你要观察这个水，每一个光比太阳还亮，所以你一点水至少有十道光，这个光就融入到每一个地方。然后念开眼火咒，来，嗡波波地地切多利，但那耶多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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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水米放地上，再来要请地藏王菩萨加持他们。那你要观想你自己变地藏王菩萨，或是你头上有一尊地藏王菩萨，从他心里放出蓝色的光，这个蓝色的光就一照到他们，他们就永远不用再下地狱恶鬼道了。念一下嗡波拉摩林托林沙婆诃。各位以后能够背下来最好，对方得癌症啊，对方哪里痛啊，这个比化疗还快。如果你悲心够又相信佛，那你这样在念的时候，嗡波拉摩林多林沙婆诃就进入他的器官，帮助他。特别在美国，你不要随便去跟人家谈宗教，在美国要怎么样帮助众生的，来以心传心。哎，对对对，就像你在跟花讲话，跟一只猫讲话，跟一个不懂语文的人讲话，用心跟他讲话啊。那以心传心最好的方法就是念咒，咒就是陀罗尼，佛的心的功德嘛，啊，你念咒就可以保护你的心。所以我现在念，各位负责蓝色的光照出去，地狱恶鬼道，包括他们身上有生病的人都得到。来，嗡波拉摩尼陀林沙婆诃，嗡波拉摩尼陀林沙婆诃，嗡波拉摩尼陀林沙婆诃。再来，南无观世音菩萨。比如现在念观音菩萨，各位要观想这边现场所有的佛像都变成观音菩萨，那每个人都变成观音菩萨，所以你在念这个咒或听这个咒的时候，有百千万尊的观音菩萨从心间放出白色的光，把黑色的脏的业障都给洗掉了。念是嗡阿罗罗吉沙婆诃，这叫观音菩萨灭业障咒啊！各位观想哦，来。嗡阿罗罗吉沙婆诃，嗡阿罗罗吉沙婆诃，嗡阿罗罗吉沙婆诃。再来，要让他们外表通通发菩提心，决心成佛。念一下嗡三昧耶萨埵梵，就是让他们发起普贤菩萨的这种戒律啊。所以身口意他们都变成普贤菩萨，不是地狱了，不是畜生了，不是鬼了，不是断手断脚了。念着嗡三昧耶萨埵梵，来，嗡三昧耶萨埵梵，嗡三昧耶萨埵梵，嗡三昧耶萨埵梵。来，水米拿起来。这个水各位要负责观想，整个世界的水都在水杯里面，然后你们的水杯里面有至少七颗米，代表什么？整个世界最好吃的食物都在米里面，所以你这一杯水就包容了整个世界的啊，可以供养佛，可以利益众生。那各位先把这杯水替这些可怜的众生供养佛，食物也替他们供养啊，就是说因为要替这些六道众生供养诸佛，所以拿起来嗡啊嗡，以此甘露水无量妙食，为六道众生供养佛、供养法、
供养僧，供养护法善神，也为六道众生，布施所有六道众生。啊，就是他之所以做鬼，就是因为没布施，你替他供养佛，又替他布施了，啊，化为甘露啊。所以跟我念一声嗡阿吽，那么。萨瓦，丹他耶多，瓦罗之地，嗡，三不奈，三不奈，轰，那你要观想啊，不是一杯水啊，是整个地球的所有的食物水都变成甘露，它每一个众生独得一切，都不用跟人家分啊，所以你念三遍。它就等于七乘以七乘以七乘以七，就无量无边的意思了。如果你念七遍，那最好。第一遍供养三宝，第二遍天道，第三遍人道、阿修罗道、鬼道、地狱道、畜生道，通通供养到了啊！上供下施，所以各位负责观想无量无边来。那么萨瓦达那耶多瓦罗之地吽三不奈三不奈吽那么萨瓦达那耶多瓦罗之地吽三不奈三不奈吽那么萨瓦达那耶多瓦罗之地吽三不奈三不奈吽再来甘露水那各位就要点七滴了天道人道阿修罗地狱鬼道畜生道后面点一滴冤亲债主今天多点一滴往前面。因为那边有牌位，我们也替他布施一点，点了八滴水来。那么娑罗波耶，那那耶多耶，那是他。哦，娑罗娑罗，波罗娑罗，波罗娑罗，娑婆。那么娑罗波耶，那那耶多耶，那是他。哦，娑罗娑罗，波罗娑罗，波罗娑罗，娑婆。那么娑罗波耶，那那耶多耶，那是他。哦，娑罗娑罗，波罗娑罗，波罗娑罗，娑婆诃。爷爷绕一下，就是说，请他们吃啊，而且。不是光水米，你要什么黄金啊、衣服啊，通通得到来。啊，夜夜那上坡哇，我只来吼。啊，夜夜那上坡哇，我只来吼。啊，夜夜那上坡哇，我只来吼。再来，布施药给他们。各位把水米当作药啊，然后呢，各位念嗡啊吽。嗡啊吽，嗡啊吽，嗡啊吽，所以念一下，万法唯心造。啊，对，不管你拿到什么，你观想什么，你有信心，它就变什么。因为一切本来都是空性的，男人女人也是一个业报而已，啊，天神跟动物也是个业报而已，本体都是空性的，所以任何一个东西，你观想什么，它就变什么。啊，所以现在我们观想。啊，你用水米当作药，我用药供粉当作药，因为我用药供粉当作药，大家比较相信，闻起来很舒服的，啊，所以跟我念来，嗡啊吽，南无药师琉璃光如来，加持药物，普度众生，无病无苦，富贵自在，啊，然后我又加一点黄金呢。哇，他们背开来挑啊，啊，他们快乐的不得了，因为特别各位你要度其他宗教啊，那你必须要有这个，因为他相信这个有面包牛奶他才要来，啊，来了再好商量，了解吗？啊，所以我们每次超度了有面包牛奶，有沙西米，有中国臭豆腐，他们都有的，啊，有老人家喜欢吃的，老人才会来。所以有婴儿用的婴儿才会来，所以这边有婴儿的牛奶啊、用品啊，小朋友就会来，啊，所以因为人就是如此，所以我们要念，哎，念嗡啊吽，观想无量无边的药来，嗡啊吽，嗡啊吽，嗡啊吽。那我们念药师咒，以后各位你只要去一个医院，就把他的影像记下来。现在有手机非常好，拍下来。为什么？你把手机打开，看到医院，你就想到人家生病，所以你为他念心经、药师佛，这样你很踏实。啊，就像你妈妈生病了，你拍一张相片，然后你就会很认真念，对不对？
我看现在的相片里面放的都是儿子啊、女儿啊、爱人啊，其他都不放。学佛以后就开始放阿弥陀佛了，啊！但是放阿弥陀佛还不够，要放的是什么？可怜的众生，放在你的手机里面，这个才是佛的心。佛已经进入你心了，你只会看可怜的众生，啊！所以我们现在为他们念药师咒，各位观想他们健康、富贵、快乐，来。南无波揭发帝毗沙奢俱卢毗卢尼婆那婆诃那奢耶达那揭多耶吽那吽帝三藐三菩提耶达智他唵毗沙奢毗沙奢毗沙奢三摩揭谛娑阿南无波揭发帝毗沙奢俱卢前面这边绕一绕，往生牌位，三藐三菩提耶达智他唵毗沙奢毗沙奢毗沙奢三摩揭谛娑阿南无波揭发帝毗沙奢俱卢毗卢尼婆那婆诃那奢耶达那揭多耶吽那吽帝三藐三菩提耶达智他唵毗沙奢毗沙奢毗沙奢三摩揭谛娑阿。跟我念：汝等鬼神众。我今是如共，此时遍十方，一切鬼神共。那各位，你把你右手朝下，那你要观想五根手指头流出五种甘露，让他们呢得到五方佛的加持，脱离贪嗔痴慢疑五种烦恼，往生啊五方净土。这个你要会学习观想啊。所以大乘的禅定跟解脱道的禅定不一样，大乘的禅定很活，但是你要随时想的都是利益众生。解脱道的禅定是打坐 meditation， 不要起贪嗔痴，哦，静静的，静静的，觉得很舒服，这老外很喜欢啊。但是我们华人呢，比较好动，我要去帮助别人啊。那个禅定是很利益众生的。好，所以我们要念七遍，念一下。嗡摩尼林梭哈，你不念没关系，就是你的手要七遍流出去，流到七个地方啊，地狱轨道、出生到六道，也父母祖先都得到了。来，嗡摩尼林梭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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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摩尼尼梭哈，三坛子飞得更远，也通知他们来吃。一、二、三，来，各位先把水米放地上。他们现在吃饱了，然后再来把买超度他们啊，超度他们就要为他们念佛，念一下：南无多宝如来，南无宝胜如来，南无妙色胜如来。南无广博生如来，南无离部位如来，南无甘露王如来，南无阿弥陀如来。念往生咒啊，各位观想每一尊佛像都变成阿弥陀佛，然后呢放出红色的光。佛经说，当你在念阿弥陀佛或是念阿弥陀佛的往生咒，你头上就有一种阿弥陀佛在放光啊。如果你有接受灌顶，最好观想自己变成阿弥陀佛，这是很重要的。所谓金刚乘，一生成佛，这什么意思呢？就是你要承担佛的任务，这样你要敢承担啊。所以你现在马上变成阿弥陀佛，但是要有阿弥陀佛的慈悲心、菩提心。虽然我们没有阿弥陀佛的神通，但是这个心我们做得到。你用阿弥陀佛的心态，你去念阿弥陀佛的咒语，那你马上变成阿弥陀佛的力量去帮助众生。那各位这样观想啊，来，南无阿弥陀佛耶多那揭多耶多利耶他阿弥尼多波比阿弥尼多悉达摩比阿弥尼多毗迦兰对阿弥尼多毗迦兰多揭弥尼揭揭那智多迦利沙婆诃。超度堕胎自杀的、意外死亡的，来，南无不动如来。那么刚刚的刚刚的罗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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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些菩萨今天学，但是无论如何，希望大家天天做，因为既然已经了解众生很痛苦，那对我们来讲，不去关心众生，不去帮助他，我们自己的慈悲心不见了，那是最可怜的事情。所以生命最大的危机就是我们失去慈悲心，要这样决定。所以包括各位，你在各位妈妈在煮饭菜，那个味道很香的啊，你可以观想嗡啊嗡嗡啊嗡，至少这个心态。你在洗碗，你的碗里面还有一点油啊，冲出去，你要你嗡啊嗡嗡啊嗡，布施给他们。包括各位，你咳嗽，吐一口痰，你要知道，一个念佛的人吐一口痰，几千个鬼都来抢，因为你嘴巴会念佛，对他们来讲很重要。包括各位在洗澡的时候，一个念佛的人，一个孝顺的人，一个守过戒律的人，你洗澡的水流到河里面，流到地上，孤魂野鬼都可以喝，那些被这个水冲到的小动物也可以超度。所以我们修行人连上个厕所都要嗡阿吽，为什么？因为有一种鬼很可怜，叫大阴鬼、小阴鬼。小阴鬼他就是喝尿味，大阴鬼就是吃大便的，他们什么都没得吃，他只能吃这个，所以你都要嗡阿吽嗡阿吽，然后默默的在为他们念嗡嘛呢叭咪吽，希望他们脱离鬼道啊，赶快升天了。所以我想各位平常你不会念很多，至少会念这个几个字来，嗡阿吽，嗡嘛呢叭咪吽，就这么简单。嗡阿吽就是你的食物变了，清净无量变很多了，哪怕你倒掉了都要念。嗡嘛呢叭咪吽这六个字就是希望他脱离六道轮回，来这里直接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希望他去极乐世界，太简单了。但是如果你不去做，你会觉得自己悲心不够啊。所以我们学大乘佛教就是希望自己不离开慈悲心去关心众生啊。所以养成习惯，我今天又请他们一人包一包米给各位，他们不知道有没有在准备啊。啊，就这包米今天法会加持过了，哇，各位你出去不带美金没关系啊，米记得带啊。因为美金对那些鸟孤魂野鬼没用啊，一颗米才是他生命的黄金啊，而不是说吃了就算了，因为他吃到这一颗米念过辨识咒了，法会加持了，念一下恶鬼升天，他马上就脱离痛苦，那你自己得到十种功德，长寿富贵，永远不会怕鬼，将来往生净土，如何如何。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有如在护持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宝，所以期望各位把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运用在您的内心里面，达到无我的空性，达到慈悲利益众生，更要随时收看随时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是护持三宝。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海涛法师弘法行程，4月9号星期二，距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000倍。上午8点半，屏东万丹慈悲超度道场。清明孝亲报恩，传授八关斋戒，护生点万灯，供万水，又供祭师时超度。联络电话0771035222，0870711190。4月10号星期三，距十月功德日，
善行与恶行乘一千倍，济公活佛成道。上午八点半，麻豆园区清明孝亲报恩，传授八关斋戒、护生、点万灯、供万水、药供济施食超度。联络电话：06213-1112，06571-9119。4月11号星期四，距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一千倍。下午1点半，嘉义启智学校慈悲关怀及亲子教育讲座，联络电话05225-5888，05216-6700。4月12号星期五，念药师琉璃光如来持斋除罪30劫，聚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一千倍。六殿变成江王千秋，上午8点半。云林观音讲堂八关斋戒点灯供水药供济施食超度，联络电话05633-1565。4月13号星期六，聚十月药师如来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00万倍。上午10点，新竹普元佛道院前广场点万灯供万水药供护生济慈悲施食。联络电话02-2917-8855，03-533-7368。4月14号星期日，聚十月贤洁千佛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亿倍。上午8点半，新店大明讲堂八关斋戒护生点灯供水烟供济施食超度，联络电话02-2917-8855。4月15号，日本弘法之旅。4月16号星期二，聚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一千倍。日本冲绳赖长岛普坚天洞穴普天间宫。4月17号星期三，聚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一千倍。日本冲绳金武观音寺金龟人成基。4月18号星期四，念贤洁千佛持斋除罪1000劫，聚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000倍。日本冲绳首里城我直上神宫及冲宫。4月19号星期五，念阿弥陀佛持斋除罪200劫，聚十月阿弥陀佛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00亿倍。保生大帝无真人千秋，中路财神赵元帅圣诞，日本冲绳斋场御月及玉泉洞。4月25号星期四，聚十月地藏菩萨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000亿倍。上午10点，日本奈良开运吉祥献供法会。下午1点半，恭送普门品祈福法会暨佛法开示。4月26号星期五，聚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000倍。晚上6点半，日本大阪心灵讲座，讲题心如莲花。4月27号星期六，念卢舍那佛大势至菩萨持斋除罪1000劫，聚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乘1000倍。天上圣母圣诞。下午2点，日本东京，讲题因果人生。敬邀十方大德踊跃前往参加。阿弥陀佛。生命电视日本慈悲协会举办佛学讲座，讲题心如莲花，恭请海涛法师主讲，日期4月26号星期五晚上6点，地点大阪市北区梅田1-2-2-500，大阪池前第一基督若盖第一研修室。联络电话09062064767，09062064767。
生命电视日本慈悲协会举办佛学讲座，讲题因果人生，